听我最后这一次，行不行啊？我听你。 晚了，我在门口的时候我就听见了，俩人吵来吵去，吵来吵去。说说吧，这次又是因为什么呀？你妈现在已经疯了，我让她趁现在股票还能抛，就赶紧给我抛掉。可她跟我说什么？她现在还要买进鼎华的股票，你说这不是疯了是什么？我最瞧不上的就是你这一点，你做什么事儿都畏手畏脚的。 这30万能是说赔就赔的吗？啊！我是专门找人力分析师给分析过的，又不是他的钱，他的嘴皮子一张一合，你就信了？幼稚！不信你自己看看这几天的股市啊，鼎华的股票是每天都在下跌，但是呢，这几天开始到快收盘的时候，人家已经趋于放缓。趋于放缓，你懂吗？那就说明有人在买鼎华的股票，随时都会反弹。 你要是现在趁着低价买进去，等它往上这么一涨，也许就不赔钱了，不是？妈，您这事听谁说的？靠谱吗？哎呦，儿子，妈是专门跑到那个证券公司，人家找的那个专业的证券分析师，人家告诉我的，人家说了，不排除背后有人在专业操盘。你说这是多好的机会啊，是不是？嘿，你爸。 他非得让我现在把这个股票给抛了，净赔30万，30万呢！我什么时候才能赚回来我？那怪得了谁呀？当初是你非要买股票，我从来就没同意过。不是，妈，来，你先坐啊，来，先坐下，坐下。妈。 我认为这件事情呢，还是算了。你说，咱们家现在也没什么闲钱，这时候还找人家借钱，这万一赔了，这不得不偿失吗？您觉得呢？哎呀，行了啊，你们俩别吵了，这都几点了，也该睡觉了。 买就买，你等等，我还得跟你说说这事儿。这次真的，也许买了就好了。什么时候去找樊德伟是吧？行啊，没想到我跟你还能有这么默契的一天。经过咱们这些日子的调查，离这个案件背后的真相是越来越近了。但是杜某，我还是要提醒你，越是这个时候，越不能掉以轻心。而且现在鼎华的情况这么棘手，很可能这2个案件之中是有联系的，所以对鼎华的调查还是重中之重。樊德伟这个人是一定要查的，但是查他这件事情要从长计议，不能打草惊蛇。哼，还用你说？老侦查员。不过马上我也得说一句，我查到樊德伟出狱以后一直在打零工，住的也是临时出租屋。这样的人到处流窜，不用银行卡消费，也很少拿身份证登记。他的社会关系完全是断裂的。这种人，下次再想找他可就没这么容易了。那这样吧，反正现在鼎华也没有什么特殊情况，咱们也不能组织什么有效的行动。抓住这个空档，利用起来。还是那句话，一定要注意隐蔽。行，没问题。行，那就这行吧，等我通知。你开会去吧。你不开会啊？玉华人还得盯着，谁知道他到底是不是被人陷害的？
辛苦了。谢谢。你又黑进去了。这密钥太不行了，通过逆向验证根本没什么难度。子轩，怎么样了？我都已经换了3种方式去破解这东西了，都失败了。都失败了可还行，都成功了。这东西这么没用啊？也不能这么说吧，一方面呢，是我太强了；另外一方面啊，是这东西保密性还行，但是密钥一旦失窃，就可以逆向验证，通过远程篡改就可以知道它加密的数据了。这样一来就对了，我已经查实了，工厂使用的数据就是俞浩然发过去的最终数据。如果可以远程篡改的话，这样就说得通了。那么问题来了，如果是在俞浩然核查数据的同时进行了篡改代码，那么对方怎么知道哪些数据是俞浩然核查过的，哪些是他没有核查过的呢？如果篡改的是还没有核查过的数据，俞浩然就会立刻发现问题，进行修复。对啊，这种事情总不能空凭运气吧？而且所有研发部的人都知道进度。我们现在确实没有足够的人力物力去一一的进行排查。现在有值得怀疑的目标吗？不是没有目标，而是每个人都有机会。目标太多。其实我之前就一直在想一个问题：对方为什么要搞这次的事情？真的是为了搞垮鼎华吗？那这对他们有什么好处？搞垮了鼎华，那也就意味着邹教授的项目无限延期。但是，如果把鼎华搞得半死不活，就可以趁着鼎华半死不活的时候，扮演救世主的角色出现，入股鼎华，共享人工合成技术。聪明！你现在反应怎么这么快啊？那首先，他们不可能做损人不利己的买卖。如果鼎华崩塌，这是他们唯一的获利方式。所以我建议，盯死给鼎华出资的人。但是顺着这个思路，又引出了下一个疑点。鼎华现在面临的局面，国企介入是最好的选择。但是庞一山坚决不同意，他一再的保证，可以自己解决。但是这种关乎着鼎华生死的责任，他为什么要往自己身上揽？而且，这并不是他的作风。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不就相当于打仗的时候，指挥部的参谋官是敌方的间谍，那我们还怎么查？马上，我们之前不是没怀疑过他，但这个人他的位置实在太关键了。如果真的是他的话，对方早就得手了，不用耍这么多花样的。那我再说另外一件事。鼎华的股票看似每天都在跌，但是只有第一天跌停，之后每天收盘的时候都能回稳。这很可能是有人进行系统的收购。我想到了长安科技，贾长安明面上是最大的股东，可是私底下，周炼利用他人代持的方式，赚取了大部分的股票。但是鼎华的体量和长安科技的体量是不能比的，想要绝大多数的控股权，依靠这种办法是根本解决不了问题。最关键的还是明面上注资的这个人。明面上的注资，私底下的分散收购，最终实行对股权的掌控。那我们现在怎么办？只能等着吗？你还怕没事干啊？鼎华的股票是谁在收购的这件事儿，也只有你能办得到。我可以让证监会的同事帮你提供一些数据，不过呢，这个数据量非常大，可能1、2天是排查不完的。如果你需要的话，我可以让技术科的人帮你。OK，
那不得血亏啊！买了多少股啊？唉，别提了，几乎是我爸所有的积蓄。阿姨也没跟叔叔商量一下。你说这次得有多少人跳楼啊？哎，你们家没买吧？我妈不碰股票。我跟你说，我现在我都不敢回家，天天在家吵架。哎，那你可以睡大街上去啊。你舍得我睡大街上？我才不信呢。对了，你妈最近还好吗？还真挺好的。她前段时间跟王叔叔吵了一架，我本来以为这事儿黄了，结果呢，人家王叔叔真挺真心的，明明自己挨了骂，还跑去跟我妈道歉，所以啊，现在有他陪着我妈妈，我可放心了。你看，有个人照顾我挺好的。你说你工作这么忙，是不是也得有个人照顾你一下？听你说话这个意思，你想照顾我啊？我可以啊，没问题。干嘛？又生气了？到你家了，可以下车了。这么快呀？好吧，明天见。晚安。咱们俩什么时候关系已经到这个地步了？已经开始每天说晚安了。你别这样，你整得我都有点不好意思了。拜拜。拜。自作聪明，谁会喜欢这么贫的人？什么情况？今天又没吵过我妈？滚蛋滚蛋，我要睡觉。妈，你怎么把爸赶到沙发上去睡了？这不合适吧？哎呦，又怎么了？怎么还越吵越凶了呢？你爸他现在把我当贼防着呢。我现在打个电话吧，哎，他在旁边听着。我出去巡街吧，他就跟个贼一样，他跟着我屁股后头跑，他就生怕我跟人借钱。盯着你行吗？你有那自觉性吗？我跟妈，你也理解理解，爸爸他就是怕您上头了。你现在这完全就是赌博心态。你怎么说我跟你爸一个德行啊？你别理我，出去。哎，妈，妈，我这要是真出去了，谁给你接气啊？
妈，您说您为什么非得干这事儿呢？我这不是为了争口气吗？天天弄得就跟他养着我似的。我这一退休啊，我没用了。哎呦，您这都过了大半辈子了，还争什么气啊？这夫妻之间啊，就没你们那么争强好胜的。哎呀，你懂个屁呀！还夫妻之间呢？你个光棍儿还教我夫妻之间应该怎样怎样啊？行了，出去吧，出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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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进来。唐总，有位领导找您。哦，欢迎欢迎。唐总，咱们之前见过，而且我也不是什么领导。哦，记得，安科长是吧？来坐。我坐这儿吧。啊，好。我们这次来呢，就是想把负责人郁浩然带走，了解一些情况。为什么要把人带走呢？我们产品出了问题，还在调查，而且也不能说就是郁浩然的问题啊。您先别激动。据我们了解，这次事故的负责人就是郁浩然。鼎华呢，希望延缓公布事情真相，这个我们理解，也不会干预。但是相应的调查，我们还要尽快展开。那个是这样啊，首先我先表个态，我们肯定会全力配合你们工作。但是呢，我有个疑问，就是，就算郁浩然是故意的，他也是对我们公司造成了损失，我们会保留起诉和不起诉他的权利。我不太明白为什么国安要介入这个事情呢？鼎华这一次的事故，牵扯出来一系列的问题。我相信林总还有邹教授也都跟您沟通过了。我们国安一直怀疑，有人想针对鼎华的技术下手。那谢谢您的配合。啊，对了，出了事之后，我们把郁浩然安排在职工宿舍，你可以去那儿找他。好。我来送你。给我送一下。好的。小杨，哎，勇哥，我已经拿到录取通知书了，我现在给你送过去呗。你在雨山吗？哎，我在。哎呦，真是谢谢你啊，还得让你亲自跑一趟。没事，那一会儿咱们见面聊。哎，好，挂了啊。哎，再见。
tracker under my car. Are you sure that you didn't expose your identity? Tom. He's the only person can do the following work I gave to him. He's also can give the camouflage for my man in Dinghua. So he's really important. Please, put the tracker back and wait for my message. Fair enough. Take good care of yourself. 哎呦，哎呦，小杨，哎，勇哥，停，好，里边是吧？哎，里边，好，来这边坐。等你的，哎，咖啡我都给你泡好了。哎，有，坐，走，我坐这儿，勇哥。哎，对，我来吧。哎，来，坐，好，坐。哎呀，还得让你亲自跑一趟。哎，应该的。勇哥，哎，货真价实的录取通知书，您看看。但是现在时间有点紧，咱们最迟后天出发。哦。杨儿，这学校网上查得到吧？哎，不是信不过你啊。理解。您看看，是这个名字没错吧？啊，是。没事，您慢慢看。哎呀，真是感谢你啊，帮了我大忙了。放心了吧，勇哥。哦，对了，这个矿石开采的事情呢，我按照你说的做了准备。哎，我可是真心实意的想要跟你们做这生意的。好，勇哥，还是那句话，批文的事呢，我们这边负责。哎，等您什么时候看到文件，咱们再交易，这样对我们双方都没有风险，这总可以了吧？是这意思。哎呀，哎，这鼎华这情况现在到底有多糟啊？我去找庞医生好几次了，他都不肯见我。所以说，勇哥，您就安心跟我们合作，这样不好吗？鼎华那边的，还能不能撑到下个月，都还不好说。这么严重啊？那好吧，我就等你消息了。哎，喝咖啡。好，那我尝尝您的咖啡。哎。何总，这个录取通知书没问题吧？没问题啊。啊，是这样，何总，刚才这个傅大勇当着我的面就要查这个学校的简介，估计我这一走呢，他肯定得刨根究底，查问更多的信息。我怕会出岔子呀。他这是应该的，放心吧，不会有问题。好。可是我琢磨着，你看啊，他这么小的一个事情，他都这么谨慎，就怕到时候这个矿石开采批文，他会不会看得更仔细啊？你觉得我会给他假批文吗？嗨，何总，既然咱俩已经是合作伙伴了，其实这种事儿说开了也没事儿。哎，只要最后能够达到目的，怎么弄我都可以接受，真的。我有我的办法，
这些细节你就不用管了。啊，行，我都行。那我等您消息。等着吧。啊，好，哎。我是被逮捕的，你们要审讯我。别紧张，这又不是审讯室，坐下吧。我希望你可以配合我们回答几个问题。好。根据我们现在掌握的情况，鼎华这次发生的事情，你了解多少？我不知道你们想知道什么，但是鼎华这次出事儿，根本不是我的责任。贾长安死那天你在哪儿？这个我已经跟你们说过了，我那天有一个约会，你们也都调查过了，已经证实过的。几点？反正是下午。嗯。你记不记得有一次，你们研发部档案室的门没有关，公司高层还特地为此开了一个会？记得。那天你在哪儿？那天我在加班。然后呢？然后杨迅来找我，我就跟他一起去喝酒了。你们在哪儿喝的酒？喝到几点？酒吧街，一直喝到凌晨1点。之后呢？之后我就回家了，我休息了。你们问这个干什么？你跟杨迅是什么关系？我们就是朋友。走得很近。他出事之前是。我跟杨迅经常一起出去喝酒，但是仅此而已。我知道你们想问什么。在鼎华，我跟杨迅确实是一个小团体，但不光我们2个人，还有庞总，我们3个都一起经常出去，关系都挺近的。庞总，庞一山。对，我跟杨迅都是庞总一手提拔起来的。庞总之前就分管研发部，你们也知道，像我们这些搞技术的，一般都不善于搞人际关系。我们那个程雷就是个油盐不进的人，我就是看准了这个机会，所以想跟高层搞好关系。因为我心里很清楚，只有庞总这样有权力的人，才能带着我们继续往前爬。这没什么的呀，我都可以跟你们交代。任何公司这都非常正常，这不犯法吧？是不犯法，你也不用激动。我们问你什么，你就回答什么，好吗？你们还想知道什么？你知不知道杨迅挪用公款这件事情？我们没有聊过这个事儿，但是每次出去都是杨迅请客，他的消费水平已经高过他的收入能力了。这个你们要问我知不知道，我要说不知道肯定是假的。但是这种事儿谁能真的去问呢？对吧？这是规矩，成年人都懂啊。那庞一山他知道这件事吗？我都看出来了，庞总能看不出来吗？那就在你看来，杨迅他除了挪用公款以外，他还有其他的资金来源吗？他挪用了公司好几百万，我们出去玩才能花多少钱呀？这我不知道，这我上哪儿知道去啊？是吧？你们为什么这么问啊？杨迅是不是还有什么其他的事情？哎，问你什么你答什么，别亢奋好吗？庞总，请进。我在这儿等待会儿，你先走吧。好的，庞总。今天怎么样？哎，不是很顺利。我这儿有一个更不好的消息，国安把于浩然给带走了。哎，
我就不明白，咱们鼎华的事儿，国安为什么要插手呢？我问他们，他们也不说。而且国安对咱们鼎华那么了解，这显然有咱们的人在跟他们通气儿啊。鼎华现在问题真的大到这种程度了吗？事情已经到这个地步了，你就别问了。还是想想处理好我们自己的事情，想想怎么弥补吧。嘿，领导！刚刚你配合的都很好，接下来我们要问你一个关键的问题，也希望你能如实回答。我肯定如实回答，没什么可隐瞒的。你为什么私自更换办公室电脑的硬盘？于浩然，我们盯你不是1天2天了。你真的觉得你私自更换硬盘这件事情，没有人能知道，你可以瞒天过海？现在对你来说，坦白从宽，才是唯一能救你的机会。误会了，这一定是误会。我承认我确实换过电脑硬盘，我也瞒过东西，但是我瞒那点事儿，它不构成犯法的。好，我来解释一下啊，是这样，鼎华的电脑被植入木马那件事情，你们都知道对吗？在我个人的电脑里面，有一份该删除的文件，我没有删除，我怕公司发现把我开除。那天马上说要来检查公司的电脑，我一下子就慌了。但是我真不是想瞒你们，我真的是怕公司发现。你忘记删除的是什么文件？就是这次医疗器械的数据。完整数据。那你还说这次事故不是你的责任？不是啊，这2件事情不一定非要有联系啊！这个数据就算被传出去，但是如果没有密钥的话，它就是一堆乱码。你们刚才为什么问我档案室门没关这个事儿？是不是密钥被盗了？于浩然，现在不是你主观臆想的时候，事情到了这一步，说你没有责任那不可能。但是我们想问你的是，你是不是故意做的？这真的不可能。这段出错的代码完全是无意义代码，就跟闭着眼睛胡乱写上去的一样。如果说我想做手脚的话，我完全可以伪装成一个运算错误，伪装成无心之失，对吗？我现在已经是邹教授的助理了，马上可以参与 DS 材料人工合成技术。只要最后在研究报告上署上名，我就功成名就了。我现在才30多岁，你说有多少人在我这个年龄就有我这样的成就？我为什么要毁掉自己的前途啊？啊！如果真的像你说的，那你觉得这件事儿是谁做的？谁最有机会做这样的事情？程雷，一定是程雷，除了程雷没有别人了。他跟我是竞争对手，我一开始就看他不顺眼，他也看我不顺眼。这件事情就是因为我抢了他的机会，他不爽我，所以他才要陷害我。你们想想，你们现在怀疑是我偷了密钥，但是程雷呢？那天杨迅把我叫走喝酒以后，程雷还在办公室，他更有机会去偷密钥。还有，这些数据，我有可能传出去，那程雷一样有可能传出去啊！因为从一开始他就参与这个项目，一直到最后的复审，他跟我有直接的利益冲突，他就是想毁了我。如果真的像你说的，程雷他也是技术人员，他为什么要用那段无效的代码呢？他完全可以做得高级一点，就做成像你的无心之失一样。你们怎么就是不相信我说的呢？啊，你们还想知道什么？我都告诉你们。也可以去查我的银行账户。但是我跟杨迅不一样，我身上都是干净的，我的钱也是。
他的这个说法符合我们的推测。我觉得玉浩然不太可能是装的，要不然他演的也太精确了。我也这么认为。我们可以先根据他提供的信息来做出判断，我觉得这样比较稳妥。如果确实能消除他身上的嫌疑的话，老六也可以抽出手来，不用再去盯着他，我们可以去做更多的事情。我是宋明。好，我知道了。鼎华那边出事了，林小兰突然昏迷，现在已经送到医院了，马上正在赶过去。庞总，这是怎么了？我们正在谈话，突然就晕倒了。医生怎么说？医生现在也吃不准。你先别急，我去找医生了解一下情况。具体因为什么原因？还真没查出具体是什么原因。从迹象上看，应该是低血压造成的。病人近期可能心理压力大，休息又严重不足。最好的情况，只要他安心休息就能好转。您知道病人是谁吧？知道。鼎华的林总。医生，请您务必尽全力治疗。你放心吧，对待每一个病人，我都会尽全力的。谢谢。林总。哎呦，老林，你这吓死我了！哎呦，我没什么事儿，怎么还把我搞到医院里来了？你知道，你这一晕倒，我这心脏都快跳出来了。你公司现在这种情况不能没有你。您现在感觉怎么样？身体有没有哪里不舒服的？没事儿，搞得那么夸张。哎，我本来就有低血压的老毛病，再加上这几天没睡好觉，没什么事儿啊。所以您现在需要好好休息。哎呦，没关系。哎呦，大夫，我得出院，我不能在这儿待着，我得回公司。这可绝对不行，低血压不是小事，会引起严重的并发症。如果您再不好好休息的话，会有危险的。你们也要注意。老庞，如果短期之内我没有办法恢复的话，公司现在这种情况，不能没有主心骨。我们共事这么多年，我相信你在关键的问题上会做出正确的判断。苗飞马上，大家在一起共事呢，可能会产生一些矛盾。也可能会产生一些摩擦，可现在公司的情形，一定要优先为公司着想。我希望你们好好配合庞总的工作。你放心吧，林总。我们会的，林总。哎呀，老庞啊，实在抱歉了，这么关键的时候。还得让你替我担负责任。你放心，我一定会尽全力。来，靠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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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